安萧已经被我们扳倒了，现在去抓他的女儿。快跑，抓住他，一定要斩草除根。自从那天以后，我的记忆消失了，开启了一段截然不同的人生。我要你调查的事情有消息了。你是说15年前消失的那个女孩吧？是的。那年失踪以后就被现在的养母收养。这丫头是我捡回来的，她必须得听我的。我告诉你啊，今天就是你跟王哥订婚大喜日子，你不嫁也得嫁。我告诉你，你以后别再拿养母的身份压我，别想逼我结婚。我现在去调查，好像是叫公主，现在在酒店等服务员。等等等，这房间打扫了吗？哦，我马上去。糟了，走错房间了。怎么办？你是谁？我好难受。初夏，初夏。这个你从哪儿来的？就是我的。终于找到你了，小鬼。我是你爸的朋友安贝夫，你得叫我叔叔。是不是有人陷害他？我想回那个家看看，回他们之前生活过的地方。不许去。我怀疑这件事情跟上官家有关系。姑娘到上官家做佣人，那么就是一家人。带她去换一下衣服。从今天开始，我要搜集证据，找到真相，让他们绳之以法。楼上左边是春姐的房间，她是我们上官老爷的女儿。右边呢是初雪小姐的房间，她是我们上官老爷的孙女。三楼你别管，老爷不喜欢别人去那个地方。那里是父亲的房间，看来我要想办法进去看看有什么意外。就是个禽兽，如果不是东东机灵的话，就被他给糟践。今晚可是你的机会。干什么？跑不掉了。果子，我要你照顾我，不是照顾我老公。贱女人，长得漂亮就是个祸害。也不知道那丫头现在在干嘛。你也去见了别的男人，那又怎么样？我有你老公出轨的证据。快点，过一会儿我老婆就要回来了。你想要什么？我要成为这个家里有话语权的人。谁不知道呢？他就想通过你的联姻换个家庭地位罢了。你这是在看什么呢？看月亮。月亮。对了，你是谁啊？